Hello，大家好，我是 B 各位，今天要介绍一些有关于 OBS 软体的东西。首先跟大家宣导一件事情，就是只要你是 Windows 10的用户们，记得把 OBS 保持最新的版本，好，保持最新的版本。那保持最新的版本之后呢，在你的使用 OBS 使用上可能会减少很多在 Windows 时发生的问题。OK， 那顺便来介绍一下，就是有关于有人就是麦克风收音的问题。其实你要先在你的电脑本身的电脑上的麦克风里面的设定，好，设定方面这些问题，你要把你的通常是应该是等级吧，要不然就是音量，好，记得把你的，如果你是就是我的是属于USB 耳麦，所以说我没办法去做一些内建式耳麦的一些设定。那通常会有一些它里面的设定会有一些争议，好，基本上内建显示卡里面的不是内建音效卡里面都会有一种麦克风的争议，那这个东西一定要打勾。这个就是有关于在你 OBS 或者就是语音方面的软体的方面的收音量会增大，让你的音量也增大，让对方也可以听到你的声音，就不会听到说很小声。那还有一点就是说，你增益打开之后，如果你增益打开之后，你的音量还是很低的话，切记要记住，你的麦克风这个音量要拉到最高，这是它的麦克风音量，好，输出的音量拉到最高。好，那如果你拉到一半就觉得很过高了，还是怎样的话，你自己调整好。那基本上，如果你开增益还是很小声的话，就是拉这一条哈。那我是拉到100%了。OK， 当你这些看完之后，再来去看你的 OBS， 就是说你可以自己用录制的方式去录看。那如果录制出来还是很小声的话，就是说你本身你的内建的这些音效设定已经最高了，那录制出来声音还不是那么的理想的话，那我们就在这边，好，你们看着我的操作，麦克风这边旁边有一个齿轮，按下去有一个滤镜，好，点下去之后 ，OK， 本身它是会空的，好，那我们就自己新增一个右键，好，按下右键，然后新增这边有个增益，好，增益就可以把它预设是0，好，0增益。那预设出来之后，它的0是到在中间啊，应该是在中间的。因为它可以降低，就是说你的声音如果觉得太大，可以自己降，或者去增倍。那我的建议增倍是用双为偶数，用偶数去增，就是2、4、6、80这样慢慢去增。那增到你觉得 OK 的一个数字，偶数或单数都可以啦，好，但是就是不要就是以整数来算就对了，好。那你就慢慢增益到，也不要太高，太高的时候会呈现爆音状态，那会不好，就音质就变差了。那这个玩家自己去调整。好，那有关于杂音的地方，杂音部分，你其实可以用所谓的杂讯控制或杂音。杂讯控制是比较简单，好，只有一个调整而已。好，那你也可以用杂音去调整。好，那有关于杂音调整，我的建议就是调上面这2个就好，下面3个不用动。好，调上面那2个就好了。那至于这个怎么调整呢？这个就是比较玩家方面就可能使用者方面就比较辛苦，你要这样自己调，自己多测试，因为每个人的麦克风、每个人内建音效卡的这些驱动的一些晶片，大家不可能大家都是相同的，所以说这个东西你必须自己多次的调整，多次的去录制，去测试结果，这比较麻烦的地方。OK， 那我的个人建议就是说，你会先在杂讯这边做一个调整，杂讯比较简单，只要在杂讯这边可以改善的话，那就在杂讯这边调整就好了，那杂音这部分就可以不要用了。OK， 那这大概麦克风有关于麦克风的争议这些收音的方面，就在这边做个介绍。OK， 然后还有一个
人留言说，有关于我之前制作的 OBS 的影片的音乐是怎么来的？好，背景音乐，那我大概就是跟你们讲一下，就是我之前好像做介绍，这是我在做一个介绍，就是在你的 YouTube， 好，你到你的 YouTube 频道的时候，当然你要有一个使用者和一个会员，OK， 如果有的话，你就可以在你的右上角的图示，你的图案、个人照片不管，OK，Anyway， 点下去之后，只要点创作者工作室点下去就可以了。点下去之后呢，你就会发现你左边的目录有一个创作工具箱，点下去就对了。OK， 这些明明都是所有的 YouTube 可以就是可以公开的使用，不会有任何版权的音乐。好，那也有那种可以就是有人就是有唱歌的，明明都有。那这边也有所谓的音效，它也有所谓的音效很多。那当然了，这不是都是英文的，所以说大家可以自己去搜寻。好，那是用白字没关系啊，你就可以在这边类型、情境、乐器或播放时间，或注明出来是怎样，你可以做一些筛选好，或者是你知道名称的话，打名称去搜寻你要的音乐好。甚至于音效，好，那之前你们听到我的那里面的歌，你其实都可以来听啊。好，我先播几首给你们听。好，那我上次我忘了我那是什么，应该是，应该是平静吧，情境是平静的那种吧。哦，这主要是平静。OK， 我就大概做这样子小小介绍，然后你也可以用这种方式，就是我旁边可以看到那个热门程度就是我们使用者的热门程度，就是有在听到这首歌的程度去做筛选，也可以就是做一些你觉得是不是真的这么好听还是什么 ？OK， 这就是它的有关于音乐方面的编辑。那有关于那留言问我这是什么歌的话，我尽可能查到之后会在这部影片的下方公布这个音乐的名称，让你方便去搜寻下载它的音乐哈。那下载下来都应该是一律都是 MP3 哈，都可以正常使用哈，不会有所谓的版权问题。当然啦，你在使用的时候要注意到一些就是这些小细节它有一些是你可以用它，但是你必须在你的影片下方注明什么什么之类的那它有范例了它这个范例就是这首歌，你就直接可以把它框起来按住滑鼠框取这一段然后你要框取到这样也可以了基本上我都是框这样，对啦，我是框这样吧，我基本都框这样而已，然后复制去贴上你的YouTube 影片下方的简介那边要稍微注明一下，说你的这个音乐是哪一首歌，是怎么来源的有些歌要啦，有些像这种，我点这个怎么都要，我天啊都要有没有不要的好，就这首随便点下这首歌，就是说不需要去注明，不用刻意注明的你就可以直接下面影片下方也可以不用任何贴什么了，就可以去放这种歌当然了就这样。那我们今天大概就做个这样的介绍。好，如果感谢你的收看感谢你的观看。那如果你觉得这影片还不错，记得在下方帮我点个赞，点个喜欢，支持一下。那也分享出去给更多需要这些方面的人的一些
知识，就是说你们有在用 OBS 的，有哪一些方面不懂的、不太懂的，你可以跟我讲，我可以帮你们做个测试。那当然了，就是稍微有点不是我的领域范围的话，我可能就尽量帮你们做一些简单的解答。那因为像我刚刚说的，有关于杂音这个方面的部分，这个可能你们自己需要去做个调整。那当然了，基本上你本身要在你的内建音效卡的驱动在方面那边先做好，你每一个电脑都有一个自己的内建音效卡的驱动软体哈，你要在自己的本身它的驱动软体里面做好完整的设定之后，你们再来做 OBS 的设定，好，因为他们音效的这一方面的软体驱动，它本身就有这些功能，有关于什么增益、消除杂音，这些都有这些功能。那这些如果真的没办法消除在 OBS 使用上的问题的时候，我们再来用 OBS 上的这些杂音的这些设定。那这些设定怎样设定才是最好的呢？这个是使用者要自己多多测试，因为每个牌子的麦克风跟软体音效卡这个驱动都是不同的，都虽然有些是晶片相同，但是晶片相同不代表说你的麦克风的收音什么的材质品质就是相同，不代表是，所以说这个东西是必须玩家自己测试的。OK， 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记得支持一下，分享一下，好，谢谢。